第五届两岸学生大熊猫保育实习体验营10月30号在四川成都开营。此次活动将持续5天，共有36位两岸学生参与。活动包括探秘大熊猫科普、大熊猫保育实习体验、大熊猫行为研究与训练、体验制作大熊猫丰容设施以及分组模拟大熊猫科普知识讲解等内容。开营仪式结束后，两岸青年参观了大熊猫太阳产房等区域，近距离观赏到了憨态可掬的大熊猫，同学们纷纷被憨态可掬的大熊猫萌翻。台湾学生陈其珍说，在台北看到团团和圆圆的时候，就想以后有机会一定要到他们的故乡看看，现在自己梦想成真了。那就祖国大地很大嘛，我从东南角飞到西南这里来，在台湾有这种机会看熊猫真的非常少的，然后来到成都以后有机会近距离接触到熊猫，然后这是一个很宝贵的体验。台湾学生许振奎是位自媒体达人，他说看到萌力十足的大熊猫就无法抗拒，他会把自己了解到的大熊猫拍成作品分享到网络，让更多人爱上大熊猫。因为我觉得熊猫这个是特别有特色，而且也是非常可爱，所以我觉得会就是做成自己的自媒体上传。台湾看过熊猫的人，他们自己都觉得熊猫很可爱，会有更多人认识熊猫的可爱，然后进而想要去了解四川，了解大陆。在探秘大熊猫科普讲座上，两岸青年们学习到了很多大熊猫的相关知识，并且体验制作了大熊猫喜爱的美食窝窝头。台湾学生甘廷宇表示，通过学习和体验，让他更了解了大熊猫。他会把学习到的知识分享给台北的家人和朋友。对熊猫的习性啊，那些就可能从网络上书本上就了解的比较片面，那亲身到这边来经历对熊猫的了解各方面的，就会觉得啊熊猫是真的很好，然后在四川这边感受很多，就是想带回台湾去，要给台北的同学们，给台北的亲戚朋友们来交流。